不要成为那个制造问题的人。阿门。我常常讲，这是主耶稣的意思。我们要成为一个促成好事、抑制坏事。如果有一些坏的事情，你要去解决；有些好事，你要把它怎么样，让它变得更好，像那个庄稼一样，要长得更加茁壮。但有些不好的事情，你要能够想办法去把它去除。这是主耶稣所讲的做光做盐的例子哈。所以你透过路加福音，就可以很详细知道，当时真正的主耶稣的意思是什么？主耶稣的意思是什么 ？OK， 第二个，不但这边路加说他很详细的记载，路加说他是按照什么次序。所以路加福音不但是更详细、更准确，路加福音也比其他福音书更系统、更逻辑哈。我只举出这个路加福音第15章，所以因为每次讲路加福音，你一定会看15章，也就是所谓的浪子的故事这一段哈。而浪子的故事这一段，其实常常我们 focus 在浪子，然后我们用这个去传福音。但当时主耶稣举这个例子的意义是什么？到底他要讲什么？大儿子 ，OK， 那他是怎么讲的？我们看一下这个第15章哈，路加福音第15章讲完这个，我想我们就可以结束哈。路加福音第15章第1节哈，这边说众税吏和罪人都挨近耶稣，要听他讲道。法利赛人和文士私下议论说，这个人接待罪人，又同他们吃饭。所以接下来主耶稣就讲了几个比喻。第一个比喻叫失羊的比喻，对不对？99只1只，我们都知道。第二个比喻是失钱的，10块钱掉了一个。第三个是浪子，2个儿子走了一个。但是如果你这么来读的话，有时候就不是很清楚哈。但如果你可能把它稍微分一下，你就会发现，其实主耶稣这边有个很重要的对比，有3个，主耶稣对比了3个。第一个，在第1节和第2节这边特别讲到税吏和法利赛人。所以一个是税吏，这是被法利赛人称为什么人？罪人的人。他们在哪里？他们在跟耶稣在吃饭，在屋里吃饭。而下面的这个对比是法利赛人和文士，他们在哪里？他们就在外面议论。这是一个对比哈，记得哈。下面开始第3节开始到第10节哈，主耶稣讲到迷羊和失钱的比喻，其实这也是个对比。第一个这边讲到迷羊是在哪里丢的？外面丢的。那请问这个迷羊知不知道自己丢了？如果按照羊，他应该知道丢了。他找不到自己家在哪里嘛？如果是羊的话，他应该自己找不到路了嘛，对不对？那失钱在哪里？失钱的在家里，而这个钱是不是他自己丢呢？钱应该不知道。所以你要记得啊。接下来第11节到第32节就讲到这个浪子，也是个比喻。小儿子在外面流浪。请问他知道自己是浪子？他知道。大儿子呢，在家里面，请问他知道他自己是浪子？他不知道。所以你会看到这样的一个，如果分了2排啊，上面是税吏罪人，在屋里面，他知道他自己是罪人；迷羊在外面，羊知道他自己；小儿子在外面知道他自己。法利赛人的下面，他不知道自己是罪人，钱不知道自己丢了。大儿子不知道自己是浪子，所以当你把这个分出之后，你就发现很清楚的，主耶稣其实在讲这个比喻的时候，他在讲大儿子还在讲小儿子？他在讲大儿子。换句话说，他不是在讲这个浪子，他是要透过这样的一个比喻，告诉这些法利赛人，你们其实才是真正的罪人和浪子，但是你们更差，你们不知道你们是罪人，你们是浪子，你们像那个钱一样，像大儿子一样。而那些真正的税吏迷羊小儿子，反而他们怎么样？最终我们看到那个税吏得到拯救，迷羊主人把他找回来，小儿子最后回到家中。所以其实你们这边其实主要是要透过这个东西告诉我们说，路加就用这样一个逻辑的方式，这样对比的方式，告诉我们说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比喻，就是其实今天其实对我们基督徒一个很重要的，就是我们要常常祷告，要提醒自己，今天我们不要成为法利赛人和文士，真的，我们要成为神的儿子 ，OK， 要成为那样一个真的是能够贴近神心意的人 ，OK。所以亲爱的弟兄，我常常讲当我们在这个整个的信主或者整个的追求当中，有一点很重要的透过耶稣，如果15章耶稣所要讲的，有一点非常重要的，真的，圣经也讲，常常以为自己是亏欠的，真的，否则的话，我们会成为那个
法利赛人和那个文士，我们觉得我们还不错，我们觉得我们比别人更好。这就是耶稣最重要的，一直要强调的。所以为什么在圣经当中，主耶稣常常你会发现，主耶稣对那些罪人反而很好，对那些法利赛人却反而很严厉。原来在这个地方，就是其实他们也需要神的恩典，但他们自己并不知道，他们觉得他们已经都很 perfect。No， 神说，其实真正的我们都要回到神的面前，像那小儿子一样，我们可以起来来到神的回到神的家中啊。所以这是整个的圣经当中，透过路加福音。耶稣所要讲的啊，所以我想通过这个例子去告诉大家，其实路加福音比其他福音书更加的逻辑，更加的有系统来记载一些事情。所以当你读其他福音书不明白的时候，有时候你可以回到路加福音来看一看。所以路加福音常常就会给我们一些的很重要的提醒和帮助哈，也能帮助我们真正了解到底这段经文在讲什么。像刚刚讲这个盐的故事，或者刚刚讲的说整个的这个15章的比喻的故事哈，所以这一点呢，特别这边呢要跟大家来分享的哈。所以呢，马太福音告诉我们说，它是记载耶稣讲的最多的 ，OK， 马可福音是记载耶稣行神迹最多的，也是第一卷福音。路加福音是最长的福音书，但是是一个唯一的一个外邦作者所写的。OK， 好，所以我想说，当我们在讲这些福音书的时候，我们就稍微有些的概念，有些的了解，哈。那我讲义都给你们，你们回去可以看。那另外我也知道说，其实如果你要真的要知道这些的内容的话，其实你到网络上或者参考书非常的多，你都可以知道非常的多哈。我只是在这边透过一些方式啊，能够让大家可以了解一些其他的方式，一些的看到哈，那帮助你们呢可以慢慢的来了解。OK。好，那我想说时间呢，差不多哈。那我再说，因为时间缘故，可能没办法每一卷都非常的详细来进入去分享我只是希望能够把一些东西重要的东西能够把它分享出来，让大家能够对这些福音书有一些大概的了解。那这样的话呢，我觉得才是最重要的才是最重要的哈。OK， 好，那45时间差不多，我们今天呢上课先到这个地方哈。那等一下我们饭已经到了，但是我知道我是希望说，其实最好是有些时间可以问问题，或者是有些的解答的时间。我可以在这个地方，如果你有些问题的话，你可以留下来，我们可以有些讨论或者有些分享，有没有问题想问一下的，好不好？那其他如果没问题呢，我们就可以吃饭啊。我们一起做个结束祷告。结束，我们再次来到面前，我们就感谢赞美你。主，今天早上再次的求你来帮助我们，主啊，让我们再次的知道，是的，今天我们能够成为你的儿女，都是你的恩典和怜悯，不是因为我们有多好，而是因为你爱我们，就像一个父亲一样，就等着我们醒悟过来，回到你的面前。而我们也真的是像那个浪子一样，有时候我们在家里，有时候我们又跑到外面去，求你来帮助我们。让我们常常来靠近你，学习谦卑来跟随你，以致让我们的生命真正得着那属天的恩典和祝福。谢谢主耶稣帮助我们，听我们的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门。